当你看到门口挂着内有恶犬的告示时，千万要小心，门后可能是有着长着锋利牙齿的猛犬。有时候他们会攻击你，但有些时候你不是被利器咬死，而是被他们的萌样给萌死了。以下这些恶犬的照片让大家有点心理准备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小心恶犬，但猫一样阴险哦。别被它给萌死了。小心别被它给舔死了。抓它肚肚，玩到累死。舔着我啦。巨型下手。喵。一踏进门必死。样子也太可怜了吧。是不是很困呢？不要这么萌了。喵。我可是很凶的。抱他们玩玩到累死了。个子小。杀伤力不小哦。不要进来了，长尸体唱得好累哦。萌死了。快进来跟我玩吧。差点看不到的狗。别担心狗狗，担心那只大猫吧。相信了吧，它们真的会致人于死的。只是不是用利牙把你撕碎，而是用它们无可匹敌的萌样让你自动投降了。